大家好，我是美食多 YouTube 黄金3小时。如果是我的铁粉，请给我一个 like。第一次看我的视频，请您静悄悄的给我一个 like。最近的天气寒冷，气温变化比较大，导致很多人都感冒咳嗽。我和家人也加入了感冒咳嗽的大军。感冒是好了，但是咳嗽却没有好转。孩子的爷爷是一位老中医，他在电话里给我们提供了这个食疗方，照着喝了2-3天之后，我们的咳嗽基本都好了。我也把这个方子分享给身边的很多朋友，大家使用之后都觉得非常的有效果。今天就把这个食疗方分享给需要的朋友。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些罗汉果。罗汉果属于药食两用的材料之一，被人们誉为神仙果，很多人应该都知道它。罗汉果非常的甜，有些人就担心罗汉果含糖量这么高，吃了会不会发胖？其实这种担心是多余的，吃罗汉果完全不会导致肥胖，因为罗汉果中所含的糖与果糖、蔗糖不同。罗汉果之甜主要成分是罗汉果带，是一种低聚糖，属于山铁带类，其甜度为蔗糖的300倍，且热量很低。这类糖不会转化为葡萄糖，也基本不需要人体的胰岛素来分解，还可以降血糖。因此，罗汉果是糖尿病人或者是高血压人群较为理想的代用糖。那么我们现在来说说罗汉果泡水喝，它会有一些什么样的好处？一、清肺止咳。罗汉果有清热、润肺、利咽开咽的作用，有肺热、肺燥、咳嗽者、慢性咽炎患者、总是干咳的人群，也是可以考虑直接用它来泡水喝的。二、润肠通便。罗汉果甘润，可以生津润肠通便，治疗肠燥、便秘，可以配蜂蜜来泡饮。三、辅助控糖。中医认为糖尿病是燥热生津导致的小可病，罗汉果不能作为主要的药物治疗，但是可以作为辅助治疗，而且作用颇大。四、预防感冒。罗汉果是有预防感冒的作用的，特别是新鲜的罗汉果，不仅是治疗肺炎的特效药，而且对流感有很好的治疗和预防作用。我们每天只要用新鲜的罗汉果和姜煮开水作为饮料，不仅味道好，而且还能够很好的预防感冒，让我们在感冒初期能够更好的控制和达到治愈的效果。此外，它含有蛋白质苷成分，可以清除体内的垃圾，缓解皮肤的老化，有镇静肝脏、润肺养颜的作用。罗汉果的用量，我们可以用1/4到半个就可以。掰下我们需要的分量之后，再用清水把它的外壳清洗干净。洗干净之后，控水捞出，放在一旁备用。接下来再准备一些陈皮。说到陈皮，可能大家都不陌生。中医常说1两陈皮1两金，陈皮泡水抵万金的说法。在日常生活中，人们经常用陈皮来泡茶、煲汤。陈皮也就是我们的橘子皮，但并不是所有的都叫陈皮。我们把不满3年的叫橘皮，把5年以上的叫做陈皮。年份越高，它的药效就会越好。那么，陈皮泡水到底有哪些神奇的功效呢？第一个就是化痰。如果你老是咳嗽痰多，感觉痰怎么也吐不完，并且吐出的痰大多以白痰为主，并且痰量很多，比较清晰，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用陈皮来泡水，因为陈皮的药性温和，入肺脾经，可以化掉脾胃肺里面的寒痰，这个就是燥湿化痰。如果你总是感觉四肢困重、胃口不好，还总是拉肚子，这是因为脾虚生湿，体内的湿气太重而导致的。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用陈皮来泡水喝，它就有健脾燥湿的功效，可以化除我们体内的湿气。第三个就是理气除胀。如果你每次吃晚饭之后
就感觉胃里胀胀的，这是因为胃的降气功能失常。我们吃进去的食物消化之后不能向下输布，而是全堵在胃里了，就会产生胃胀、腹胀。这个时候就可以加入陈皮理气了，可以把胃里面的气给理顺了，胃胀、腹胀也就自然消失了。第4个就是健脾消食。如果你总是不想吃饭，看见什么都没有胃口，这个时候你也是可以在平常吃的食物里边加一些陈皮，因为陈皮它闻起来呢会有一股淡淡的清香，香是可以醒脾的，可以把湿气困住，把脾给叫醒了，脾的运化得到了改善，胃口自然就好了起来。第5个就是宁心安神。如果你总是感觉心烦意乱的话，做什么事情都静不下来，这个时候也可以用陈皮来泡水喝，因为陈皮闻起来味道清香，会让你感觉神清气爽，可以起到一个宁心安神的作用。接着再准备3颗甘草。甘草是一种十分常见的中药，有着很好的药用价值，它的功效有很多，补脾益气，缓急止痛，祛痰止咳，清热解毒，及调和某些药物的烈性，因此甘草也成为食用频率最高的中药材之一。用药也有人用甘草来泡水喝，达到养生的功效，但是不建议长期大量的服用甘草，长期大量的使用会给身体带来一些不利的影响。现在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再加入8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然后盖上盖子，煮上20分钟的时间。罗汉果宣肺清热化痰止咳，但它的药性偏寒性。陈皮健脾燥湿理气化痰，它的药性是偏温的。甘草它药性平和，能够补脾益气，祛痰止咳，而且能够调和诸药。这3者搭配在一起，就可以起到宣肺止咳、化痰护阴、健脾利湿的功效。由于上火、喉咙发炎、咳嗽或者长期吸烟的人士，平日里可以多喝一点罗汉果茶，还有利于清咽利喉。一个红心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非常的感谢。20分钟之后，这道罗汉果茶就煮好了，倒入杯中就可以直接饮用了。罗汉果陈皮甘草水中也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以及维生素等多种营养物质，其中的膳食纤维还能够促进肠道的蠕动，可以有效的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视频看到这里了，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我们下个视频见啦。